啊，做点楼梯啊，到床地步，那我上来。有点顺了吗？我觉得已经比刚刚顺很多了、欸。啊，有啦，有进步就好啦。对啊，而且我还要传，强迫传到 YouTube， 强迫你们看这种画面。啊，你传到 YouTube 哦？嗯，没有啦，我说我等这个画面之后还要传到 YouTube， 强、哦、再看一次。不错啊，多看一点啊。怎么那么远啊？身心健康啊。啊，船为什么这样子、啊？哎、欸，我现在没有煤炭了，糟糕。冷，把火把拿回来。为什么我的船可以飞成这个样？哎、欸，我看到这个嘞、欸，出土，出土，我看一下这个叫什么名字？出土这东西，等一下，哎呦，那边怎么黑黑一块啊？什么东西？那是我破土吧？是那个吗？我用箭打船，然后我的船在陆地上飘啊、哦！咦，可以上去、欸？哎，是什么东西啊？我的那个是什么？那叫什么？你用钻石箭打船，然后嘞，然后他就在陆地上飘啊！哦。会等一下跑出精灵，然后问你说你掉的是怎么回事啊？要回来金剑还是银剑？有啊，我把钻石剑丢下去。我不要这艘船了，我不要这艘船了，我要走了。哦、我刚刚看到的可能是这里吧。